韩国的综艺节目一直有口皆碑，无论是创意高度还是完成质量都可圈可点，几乎每年都有破圈的爆款。那2026年好看的韩综有哪些呢？下面细说小编就为大家分享2026年最新韩国综艺排行榜，既有正在热播的韩综，也有正大播出的韩国综艺节目，一起来了解下吧。请回答1988 10周年 MT。TVN 人气电视剧《请回答1988》主演们为迎接10周年而出发的2天1夜旅行，大家聚在一起，按照电视剧的主题，穿搭了符合1988年的时代发型和服装风格。10周年 MT 的缘起始于2025年6月一次剧组聚会，当时中年组演员都在感慨时光匆匆，善宇妈金善映的一句不如我们趁此时机一起做点什么吧，马上得到了热烈响应。随后7年组演员的聚会上，这个想法持续发酵，最终迎来了重聚《黑白厨师料理阶级战争》第2季，《黑白大厨料理阶级大战》第2季韩语2，是由韩国导演金学敏、金银之联合执导， Mo Yoon-seo 编剧，白种元、安承宰主持的真人秀节目。该节目又名《黑白料理师》。料理阶级战争第2季，烹饪阶级战争等盛大的料理对决再度展开，新一批黑汤匙厨师迎战实力坚强的白汤匙主厨，谁能在火热竞赛中脱颖而出，谁会黯然退场。健身农夫，健身农夫又名 Muscle Farmers 是韩国制作的真人秀节目，由邱成勋、许清焕、郑大世、阿莫蒂、姜东浩出演，于2025年12月21日在韩国首播。该节目以2025年韩国农村超高龄化导致劳动力短缺为背景，通过5名演艺界身体强健者参与农业劳动的形式展开，他们将田地作为健身房，以穿靴子代替运动服，在韩国各地稻田进行体力劳动与农业挑战，展现肌肉训练与农耕结合的生存方式。只要有空第4季，是韩国导演崔宝碧执导的一档真人秀节目，由蔡真雅编剧，刘在熙、刘演熙、车胜元、孔明等担任固定嘉宾。节目海报中，他们以明亮的微笑迎接新一季的表情，与为您的日常琐碎空闲时间送上温暖幸运的宣传语相得益彰，令人期待他们能温暖填满今年冬天的寒冷。大学战争3，韩国5所名牌大学首尔大学、KIST、浦项工大、延世大学、高丽大学，在校生前1%参加，没有政治、背叛、联合、欺骗，只利用头脑能力、心算、运算、推理、游戏、记忆力等完成任务进行竞争的大脑生存节目。本赛季医学3队首尔大学、延世大学、成均馆大学和理工科3队首尔大学、KIST、浦项工大将围绕理科之王的位置展开对决。厨师和猎人，厨师和猎人是一档在极限自然环境中亲自狩猎野生食材并完成烹饪、品尝的生存美食探险节目。节目极大地展现了狩猎与烹饪这2种原始体验，是一档丛林综艺，展示了在极限自然中寻找野生食材的厨师和猎人的生存美食历险记。猫猫 X 车车偶发电台，猫猫 X 车车偶发电台是由安贞贤执导，全炫茂和车太贤担任 DJ 的节目，2026年1月6日开始播出。这档节目中讲述观众的故事，以我们的情歌 TOP 12的声音播放深情曲，是电台主题的音乐脱口秀。子女放生项目合宿相亲，子女放生项目合宿相亲微博先热，光是 MC 阵容就赚足了眼球。节目请来了以犀利毒舌著称的徐章勋，气质优雅演技派的李耀元，以及新生代人气偶像金耀汉，组成了一个看似混搭实则王炸的 MC 军团。这3位背景风格迥异的明星将如何携手解读结婚这个永恒命题，已经成为观众们热议的焦点。据悉，子女放生项目合宿相亲的核心设定非常接地气，让为子女婚事操碎心的母亲和可能对婚姻感到压力或迷茫的子女一同入住合宿屋，在密集的互动和特摄的相亲环节中，共同向结婚目标迈进。单身即地狱第5季，单身即地狱第5季是韩国恋爱真人秀节目单身即地狱系列的第5季作品，延续了嘉宾在地狱岛与天堂岛之间的互动设定。该季于2025年2月14日正式确定制作，
节目通过淘汰机制与配对选择，展现参与者间的感情发展。于2026年1月20日上线。三傻游肯尼亚。三个傻瓜在肯尼亚的制作由知名制作人纳永书和金义色亲力打造。在肯尼亚，3位主演将探索壮丽的草原，追寻非洲5大 Big Five， 并在当地文化中汲取灵感。尽管影集上自称是动物知识的百科全书，但面对真实的野生动物时，他与李秀根、圭贤和团队依然会被震撼的说不出话。此外，他们还将深入内罗毕市区，品尝地道的肯尼亚美食，感受当地的热情与文化。